把锁挂在小药脖子上，测试他的智商。哎，小药小药，快醒醒，我给你买了条新项链。琳琅琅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你快给我解开！哎，有本事你自己解开啊！行，你给我等着。气死了！不许找开锁师傅，他骂我傻子。我要能开，找他干啥？你快给我打开呀、啊！你叫我一声爸爸，我就给你开。爸爸。哎。you